教官长得特别帅，女生们都炸锅了。我才不信呢，肯定是什么中年胡子大叔，我不会喜欢的。是他，高晨。小姐好。谁让我有魅力？他们哭着喊着要嫁给我，甩都甩不掉。高晨，看我以后怎么收拾你！我警告你啊，不要趁机占我便宜。高晨很好啊，怎么可能？谁要理他呀？谢谢你。确定，其实还不确定，只是四目相对有心机。不见你会想你，在人群中找你，找到后又假装不看你。上车吧。吃东西能不能文雅点？到处都是。这是什么？我的睡衣呀、啊！那天谁喝醉酒，一把眼泪一把鼻涕的啊？我想找你借钱。要是不归还，晚上我去哪里？酒楼，不是还啊？你说是那天，你还记得呀？哎，你这个人。傻丫头，三年前我第一次看到你的时候。彼此宠。